俄罗斯生食挑战，尝尝这老外最爱吃的特色生肉，看我吃完能窜多久。家人们，这不是来俄罗斯了吗？拉娜给我介绍两个当地人最喜欢吃的生肉，他说我肯定接受不了，这我能服吗？必须挑战一下子。这个就是生猪肉，在当地啊，他们管这个东西叫做沙拉，而且这个东西他们小孩特别爱吃，就是小时候哭的时候，然后他们会吃一片沙拉，他们会觉得特别开心。哦，真的。拉娜同学给咱展示一下这个沙拉怎么吃，往面包上挤一点点，然后整片生猪肉片子，来根小葱，2根，一根不够，直接整一大口。这个沙拉特别好吃。来点芥末、猪肉、小葱。哇哦！好不好吃？没什么味儿，就是生肉，多数都是面包和这个葱的味道。我再感受一下。哎呦，这猪皮就跟骨头似的，给大家做一个衷心的推荐啊！吃的时候要把那个猪皮去掉，然后呢，尽量别分2口吃，一口干下去，越嚼这个味儿越顶。我感觉这个美食配着酒还是可以接受的。下一个，这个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俄罗斯的鲱鱼，而且它是生的。看过很多博主评价那种鲱鱼，俄罗斯的鲱鱼，咱们也感受一下。非常好吃，相信我。他说非常好吃，废话不多说，开整，看着就难受。爱吃。万平时新年的时候可以吃鲱鱼。过节吃鲱鱼，我也算过个节了，兄弟们，来感受一下。这些都是油，都说俄罗斯人吃的清淡，这清淡吗？这哪有红烧肉清淡？先闻一下，只能说腥啊，不臭，根本就不臭。来个腹部。朋友们去过海鲜市场了，海鲜市场下班了，或者那个臭水沟子旁边，就那种味儿啊，就特别腥，特别腥。咱们如果来俄罗斯，一定要尝试一下。但是我建议你们一定要带个老干妈，这个你们都喜欢吃啊？基本上都喜欢吃。这个鲱鱼我就没去过吃了。好，我可以。祝我不川西啊，家人们！